大家好，我是嘉玲，我是你的培训师修和。今天欢迎修和。修和，对于想投资股票的投资新手，有没有什么比较简单的方式可以评估公司的价值呢？哦，通常我们要评估公司的价值呢，要从非常多的面向去做评估，不是只有看公司的体质，你要看它公司的发展啊等等之类的。但是我们今天会教大家一个比较保守，然后又比较快速可以过滤公司的财务状况，可以作为一部分判断公司价值的方法哦。财务状况，那是要看财报吗？不过财报有这么多，我们要看哪一种啊？好，我们今天来教大家如何去看股东权益哦。我们可以透过股东权益这个数字呢，来大概了解公司现阶段的财务状况。哦，那这个股东权益要怎么看呢？那股东权益呢，算是一个比较保守的数字，它主要是看公司呢总资产减总负债，剩下有多少钱会还给股东。而这个股东权益呢，大概有分三个部分哦。第一个部分叫股本，第二个部分叫资本公积，第三个部分叫保留盈余。哦，股本我知道，应该就是指投资人投入的钱，也可以想象成公司的基本价值。那第二个呢，就资本公积哦。那这个观念呢，会稍微复杂一点点。哎，嘉玲，假设我今天想要并购你的公司，想要买你的公司。那你的公司假设是100万、我今天用200万去买你的公司，哦，那这时候是不是溢价了？对，那这时候多溢出来的价钱呢？这个叫资本公积。哦，那为什么我会想要用更高的价钱去买你的公司呢？因为你买了我的品牌。对，因为你可能，我觉得你公司可能很有潜力嘛，所以我多花一些钱了，所以你就会多赚一点钱嘛。嗯，所以对你来讲啊，这是一件好事情哦，你的公司就会产生所谓的资本公积。可是，在股票中，股价每天上上下下的，难道比较贵的时候就算是资本公积吗？当然不是哦。我们这边所的资本公积呢，是指投资人直接向公司购买股票的状况，就相当于他把钱直接投资了公司，那公司就多了一份获利嘛。哦，那第三个保留盈余又是什么呢？公司赚来的钱呢，我们会叫它叫做盈余。而常常有公司会把一部分的盈余呢分给股东，这时候所谓的股息。那剩下没有投资的部分呢，这笔钱呢我们就叫做保留盈余。哦，保留盈余就是公司自己留下的钱，可以用来购买新的厂房或者是新的设备等等。那了解有关股东权益的三个部分以后呢，我们就可以试着透过这样的架构呢来判断公司有没有赚钱哦。我们先试想一下，我们在判断一间公司整体的价值的时候，并不会因为看到它的总资产有多少，一定会去了解它负债的部分嘛。那毕竟这个负债呢迟早是要还的，所以总资产呢减总负债呢才是真正的净资产，也就是所谓的净值，也是我们说的股东权益。股东权益就是股本、资本公积以及保留盈余。而除了原始的公司股本之外，资本公积就是公司的额外价值，保留盈余则可以看成是这间公司有没有赚钱的体现哦。没有错，所以当一间公司的股东权益当中呢，股本以外的资本公积加上保留盈余，如果是大于零的话呢，那我们可以说这间公司比成立的时候呢还要更值钱。相反的，资本公积如果加上保留盈余是小于零的话呢，那我们这时候就可以知道，这间公司不但没有把赚来的钱存下来之外呢，还很有可能使用到公司的股本。那这就是一个相对比较不健康的公司状况咯。知道了公司的价值之后，那我们还可以利用股东权益看出什么呢？另外呢，我们还可以透过保留盈余呢来观察这间公司的赚钱能力。如果保留盈余很高呢，那就代表公司赚钱能力不错。不过呢，如果保留盈余不高的话呢，那也不一定代表公司就是一定不赚钱。这个是因为公司有可能把赚来的钱发给股东变成股息，让股东领到更多的报酬。对的，还有另外一种可能是因为哦，公司正在处于就是发展的状况下，他决定把大部分的盈余呢都转成股本，这就是所谓的增资，就让他有更多的资金可以去做应用。那这时候有可能也是对公司有帮助的。那资本公积可以看出什么呢？资本公积呢是对公司的溢价，就代表投资人愿意付出更高的价钱去做投资，并相信公司的未来可以赚回更多的钱。不过我们在看资本公积的时候呢，也要注意它发生的期间哦。如果越久以前的资本公积，那对我们来讲参考意义就会比较低一些些。或是呢，我们可以观察资本公积的趋势变化。若是过去几年资本公积呢每年都有溢价呢慢慢减少了，那就代表投资人呢慢慢对这间公司的前景呢有可能是越来越不看好咯。不过投资的时候最想知道的应该就是报酬率了。有时候听到股东权益报酬率，这又是什么啊？好，股东权益报酬率呢，这个英文简称叫做 ROE， 它主要是用来衡量公司为股东赚钱的效率，所以关键字是效率两个字哦。它主要是反映出公司的获利能力。我们假设比较两间公司的话呢，我们可以用这个依据呢来比较两间公司的一个营运效率是怎么样。
那 ROE 的计算方式是税后盈余除以股东权益， ROE 越高的公司呢，通常代表这间公司的赚钱效率也会越高哦。所以我们要投资 ROE 越高的公司越好吗？哦，这边要特别注意一点哦， ROE 这个数字呢，虽然是评估赚钱的效率，但是也不是绝对的。通常我们在看 ROE 的时候呢，要搭配其他数据一起做评估，这样子会比较客观。那也不一定 ROE 这个数字是越高越好的。好，因为营运效率如果越高的话呢，它可能这个整个数字呢会有爆表的状况，所以我觉得 ROE 比较漂亮的数字呢，大概是介于15%到30%之间，也就是你投资100块钱呢，这间公司好像可以替股东赚来15%以上的回报率。哦，那股东权益是不是资产减负债？是。那这样子负债太高的话 ，ROE 是不是也变得太高呢？很聪明哦，因为负债太高的公司呢，的确会让 ROE 这个数字呢失效，会扭曲它的数字。你们想想看哦，这个分母如果越小的话呢 ，ROE 是不是越高？简单说 ，ROE 如果爆表的话呢，负债太高的公司呢，也就是说公司不是用股东的钱去赚钱，它是用银行的钱去赚钱。这时候你看 ROE 的意义就不大了。所以我觉得 ROE 大概极限到30左右的时候呢，我觉得已经是差不多的数字了。那如果是一间真正好的公司呢，其实他们也不需要借这么多钱啊。哦，的确，这样子公司的负债太高的话，经营的风险也会增加，对投资人来说也是比较不建议的选择。哎 ，Nope。那如果公司都不将盈余发给股东，而造成 ROE 下降，这样可以吗？如果因为有发展的考量而将保留盈余留在公司，这时候呢，好的公司应该把这些盈余呢拿去做一些投资，拿去创造出最更多有利的利润。反之，如果没有把这些资金呢有效去做处理的话呢，这时候营运效率就会下降，也就是所谓的 ROE 会下降，也会代表这间公司的赚钱效率呢可能就没这么高咯。没想到光光从一个股东权益之中就可以看出公司的这么多事情，这样下次在分析公司的时候又可以更有把握的了解公司的体质了耶。如果你还想知道更多关于美股的相关知识，也想知道更多关于公司财报的秘密，欢迎点击下方链接报名美股价值投资分享会，我们会在分享会上与你分享更多。趁着熊市结束前呢，去做进场动作，也许是最好的时机哦。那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了，喜欢我们的影片，记得帮我们按赞、订阅跟分享哦，并且持续关注我们。如果你还想要学习什么样的财报指标或什么样的财务知识的话，也欢迎在下面留言让我们知道。那我们也会做出相对应的影片呢，来回答大家。好，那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了，拜拜。拜拜。那边有可爱的塑胶袋，这个叫梦想。哇，好，这不是塑胶袋而已，很开心的飞翔哎。